回来告看新闻现场啊，立法院这一两天有一个很大的争议，就是说耶克法，民进党很多人是反对的，国民党立法委蔡正元就提了一个论点，他说：“明明耶克法如果过，至少增加300亿的税收，那时候我们大家一起来分钱做地方的建设啊。那民进党如果反对的话，是不是清楚就讲反耶克法的就不能分统筹款？民进党部分县长出来骂了，说这是共产党的心态，可是呢？”蔡正元说坚持是要做的啊，连我们的财政部长也认为说这讲到我们的心声啊。我们今天比较理性的来讨论，林华林委到底谁讲的有道理？两边讲的话都不太有道理了哈。第一个就是你拿这个威胁县市长是不太好了哈。第二个呢，就是说蔡正元本来就是喜欢讲黑色幽默的人，他就是想用一个荒谬去呈现出另外一个荒谬嘛，啊。但是你民进党呢去说这些说这个是共产党心态，我认为也不好。我们台湾的问题在哪里？你知道每一次出现了什么问题就进入政党的斗争，然后大家意气用事，然后就开始抹黑，然后就开始抹红嘛。那我知道蔡正元意思就是说，因为你们很多人没有搞清楚 ECFA 是什么，你们都讲说 ECFA 说不清楚，我们准备一大堆东西给你们看，你们也不看，你们就一直反对，那你们一边反对一边给我们要钱，那也没有道理啊。我譬如说我讲这个哈，我这手上有三份，这个是陆委会印的，啊、哦，他们说你们厂长弄的东西都太长，简单一点，他们弄好简单，你看这样。他说我要请教一下民进党朋友有多少人看这个，我不知道黄朗有没有看，我真的不知道，我也不敢问他了，万一他说没有看，我怎么回答呢？这个是一个也是陆委会的，就比较多一点，我觉得讲得很不错。江炳坤先生用海基会的董事长的身份，他弄了更多。他这个图表有过都多，我待会有时间，我替他展示一下他的图表。他非常用功经济部长干过的人经监会主委也干过的人他非常用功准备。那我请教，真的，我平心静气的请教。好，我再讲一次，黄郎兄，我就不好意思问他。民进党的朋友们，反对 FR 朋友们，你们有花过多少精神？至少看过这三份东西，你们看过没有？没有看过，从头到尾反对。而且就一直讲这是向一中倾斜，这要追求统一，他讲这样的话我们现在没有办法接受。所以如此讲起来，蔡正元的说的话调皮有一点不合理，可是用这种不合理彰显一个更大的不合理，就是没有搞清楚问题，也不愿花精神去搞清楚，就一直跟人家抹红，这也是不好。哎，好，先愚人节嘛，对不对？对啊，蔡正元是不是用那个黑色的幽默嘛，就让你跳进来说，哎，你跟我一直在讨论ECFA法，你要发现就是说至少他有好处的地方你都不讲啊。蔡正元昨天也跟我同台，他也提这个论点了。我觉得他也不是幽默，他是很火。哎，考对你们有好处，你们现在反对啊，等到我们有好处的话你们又要分，那你们这个是什么意思？他其实观点只是这样的，但是这个是不合理的，当然不合理嘛。啊，好，你嘉义县长陈明文好了，陈明文反对，那嘉义县就没有支持国民党主张要签ECFA法的吗？全部都是反，整个县都反对吗？不可以，所以他说，那你立委，你民众就去跟张花冠、跟陈明文讲说，你要支持、啊。那不可以这样子，你不能说你执政党，然后对反对你的地方，对在统筹分配款的哈，给你修理。你这个统筹分配款就给你，那地方有需要，他是让他去运用，造福民众，造福所有的民众。反对你的人，政府，我只要国民党主政，对民进党我都不给钱了、啊。你的县市我都不给你建设，不是这样子嘛？所以引起讨论是好的，到后来统筹款到现在不可能不给嘛，统筹款基本上就是一个法律条文。对，不，事实上我确实也觉得说这个话讲得不太好了，这个话确实会让大家觉得说有点语带威胁的感觉，就是说你好像不支持我，所以呢以后好的就不分给你，而且呢我们就分说就是不支持 ECFA 的跟支持 ECFA 的在台湾变成两个不同的一个对立的集团，我觉得这种说法真的不好。而且我昨天其实也有看到他讲这一段，我觉得也不真的不是俏皮，也不是幽默，他是好像是在讲真的一样哦。那所以这个提案最好不要通过。所以财政部长也说这讲到我的心声、啊。但重点在哪里呢？我是觉得他的意思我可以接受。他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说今天民进党的人谈这个问题的时候，你不要两面讨好，不要做两面人。事实上呢，很多的这些民进党的支持者，他们其实呢，他们愿意去享受 ECFA 可能得到的经济成果，但现在嘴巴上面讲都是反对。所以你要讲清楚嘛。我想他切实这个部分，就包括我们刚刚前面有讲到，你其实民进党在主政的那八年当中，你们手上呢整个的我们对大陆的一些经济的成长，对于经济所谓的依赖是不是越来越深？也是啊。那你嘴巴里面说什么积极开放有效管理，事实上你有没有在管理？你好像事实上说有在管理，你也造成了很多的依赖。那如果那个时候
这个时候是依赖，那那个时候不叫依赖吗？同样我们也讲到说农产品，好，你说哇，马英九绝对不能开放，开放的话就是卖台。那你过去开放了八九百项的时候，那你就怎么做呢？不要再以讹传讹，那是 WTO 规定要开放的啦。对，所以有关 WTO 的问题，接下来该怎么去面对嘛？啊，所以这也是接下来所谓的经贸正常化这个问题，在接下来在今天为什么一起争论？就是如果说这个经贸正常化放进这个相关的 ECFA 的谈判当中的话，其实正常化这个话，就算眼前你可以堵住农产品，未来不见得可以。所以我的这话，所以就需要去辩论嘛？啊，但重点就在于说，我觉得对于民进党人来说，那更多的一些民进党或是台湾支持者，他们也是往返大陆做非常多的生意，但是这个时候他也说他反对 ECFA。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确实是有一些人他说的跟做的是不吻合的。那所以这一段我觉得或许是蔡正元想要去凸显的部分，但他凸显的方式非常不好。你不能够拿一个国家的资源的分配作为你自己的独断的权利，那我觉得这样听起来就有点独断，有点霸道了嘛。所以我今天特别把蔡王郎蔡文找来，所以蔡正元昨天这样讲，或许有些人在解释说讲的好像不理想，可是民进党相过回过头去正在问啊，那你为你如果好的部分都不讲，对不对？那你要分好的利益啊。OK， 更严重的，你在讲什么扣什么卖台的帽子，还骂人家什么说什么共产党心态啊？对，这个蔡正元这样讲哈，第一个他逻辑性有问题，300亿收入是谁告诉你的？是你的认知吗？马上蔡英文就会拿出对台湾不利的数据让你看了，签了之后，或许大陆的那种市场会像慈禧的把台湾的一些传统产业或者是中小企业也把你慈禧掉了，或者大陆的廉价的这些商品大量的进到台湾之后，会造成台湾产业的崩盘、农业的崩盘都可能啊。我们会把数据告诉你嘛，好，所以他这样讲不好。我今天就已经听到有地下电台啊，或者是电台在讲了，哎，支持马英九的就给钱，不支持马英九的就不给钱，啊，就要惩罚这些南部的县市，这个对国民党好吗？这样讲好吗？哈，林立方刚刚你在立法，不过立法院的立法跟统筹管不可能这样做了，对不对？当然不可以嘛，这个两回事嘛。我们要依法行政，对，所以这样的比喻不好嘛，会让人家以为制造对立嘛，制造仇恨嘛，哈。另外，刚刚那个林立方讲说，你看陆委会也做啦，哈，这个江炳坤也做啦，哈，还有什么单位也做了那么多说帖，我都看了。那你也要看看我们的。明天我就送一本陈伯智先生的《ECFA不可说的秘密》，送一本给国民党的委员看一下。我们也民进党的政策会也做了一本小册子，而且又还用卡通哈，去做这个 ECFA 的说明的一个小册子。我们也很认真在做啊，我们也有我们的政策嘛，我们也有我们的哈，这个两岸经济经贸的这些政策我们也要提出来，然后跟你来辩论嘛。这个也就是为什么我们今天民进党团要求国民党团我们也来辩论，总统跟主席都变了，我们党团也应该来变，越变越明嘛，真理越变越清楚，民众越了解 ECFA 到底是什么嘛。所以我们希望未来的公共政策都透过这样的方式来做彼此的辩论啊，让民众能够清楚政党的立场，而且不要用仇恨式的语言去形容来制造对立。我打断一下，共产党或者卖台。对，我打断一下。如果说民进党的政策跟国民党的政策，现在是国民党主政嘛，当然用国民党的政策。所以你明天如果再提再多的民进党要提再多的政策出来，因为你们现在没有主政，所以还是用国民党的政策，这当然是对民进党不利的。除非你后来把主政权再拿回来，采用你的政策。所以有讨论都是好了。现在不只是两党的党主席要辩论，立院党团两边也都是要辩论啊。我们跟大家介绍一下，事实上这两天两岸的这个代表在讨论的时候，特别是今天，有很多地方上也是激起火花，不是行礼如仪耶。包括我们争取的很多东西，大陆也不见得是要给我们的，相同啊，我们也守住了某些不开放的啊。所以胡大哥，也不要大家以为说好像两岸什么都一定都是对方在让利，不是，彼此也都是互相争取自己的最大利益啊。代议政治的核心，不管总统制、内阁制，都是要透过政策辩论的哈，没有绝对的哈。我不同意蔡正元委员的说法，所以他讲的时候我不以为然，因为你那个到尾声我也没有时间回应哈。但是我觉得讲了，我听了就觉得不对劲。当蔡正元委员，我认为是情绪语言啦，但是我知道他是反共，他不可能是共产党哈。好。我现在一句话，因为他昨天是最后才讲的，对了，来不及回应，来不及反应了。你想想看，奥巴马总统说：“你们不支持我健保的州长，我就不给你中央的税。”美国州长会反弹，一样会反弹的哈。所以我们要就事论事啊。其实我们可以观察哈，我们也高度缜密这次观察。因为在民进党的那么强大压力下，今天第一线谈判官员敢出卖台湾的主权独立吗？我看也不敢。所以我说，反对党的杠杆是在帮助国民党啊，我觉得是非常好的哈。有参与谈判的很高阶层跟我讲说，台湾机会是这两年，
为什么？胡锦涛要做业绩嘛。邓小平是改革开放，江泽民是收回香港，胡锦涛总要说我台湾问题做达到一个相当程度的，他们先去统一，我们是说我们要稳定了哈。所以这两年对我们是有利的，包括胡锦涛在最后两年后的十月份下，现在我想民进党如果看到刚刚你说的辩论那个比蔡英文少10%，北京会蛮焦虑，可能会释放更多利多啊哈。当然这是一个杠杆了哈。但我要强调的是，我们 ECFA 辩论不要这样看，这是一个两党的中国政策怎么形成很重要，两党外交。我举个美国例子，很简单讲就好，威尔逊总统就是那时候建立的我们美国的欧洲政策，就是国联啊。威尔逊总统也不沟通，也不妥协，结果国会全面反戈倒戈啊，连自己的民主党倒戈，国际联盟就胎死腹中，就这样子啊。所以不止辩论啊，你国民党执政要把你的政策彻底的说明。我再举例子吧，奥巴马为了健保是怎么跳上第一线解释啊，连征兵阿富汗15000名都要辩论，都要在西点军校讲。民主政治就是要说明辩论多多么重要，所以我是希望，其实大家很好，包括在座几位委员这样互相脑力激荡，包括月底，我是希望不要拖到月底，越快越好，因为根本就是一个礼拜就可以做了嘛，哈、哦，赶快辩论能够启动，大家在互相脑力激荡中找到一个共识，然后呢一致对，因为北京当局他目前我刚刚说过，他有他的困境，胡锦涛有2年的任期嘛，还有他对台湾的形势的一种忧虑，这时候两党大家有默契，是共同追求国家利益，反而替台湾能得到更多对有利台湾的谈判筹码。好，尽管啊不少的公务员有反弹什么3%的这个平等啊，可是今天考试的院会还是毅然通过了。全国公务员协会已经讲了，他们发起一人一信啊，这公务员还有建署写信给马英九跟行政院的院长，而且要过去陈情。真的吗？这个案子在立法院会被挡下来吗？我们讨论，马委员。